那我就来大家来念经。弥勒救真经，我说弥勒救好经，弥勒下世不归真，名报西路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可三生，落在中原三圣地。来自四川红桃心，天津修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本雷盛开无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间中华庙，九莲圣教归上生，天花罗幕水玉座。修缘显化在高通，南北两极天中枢，根源高彻在中央。我母唱合通天下，无应三界对合同。灵仪要向归家去，质量东来弥勒经，用心质量不来救。得到今年去超生，即日西来白杨子，将以点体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量，三灾半难不来亲，要向成佛前礼拜，相持聪明智慧心，又听家人何说话。乐酸地马两无心，我母降下真天寿，用心持量有神通，马天天道得下世，我红叶仙下天宫，我风清红来对话，各树灵动差必清，三观大地慈悲主。孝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孙来救世，真点文武吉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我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今年36元宵，多别灵官紧随兵，辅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乡里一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士，青年弘法千神通，下地坐骑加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为定北方为岁寿，肃清诸恶挂界边，家救元人用义路。为公乐地化为钱，四海灵王来做歌，国家相会去天空，十方天顶护佛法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传得三阳弥勒尊，武王天灵驾下生。修福南阳归正宗，风来坐下真言教，传下东来大藏经，灵仪大路常持量，邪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量一遍神通达，持量两遍一超生，持量三遍神鬼怕。梦了邪魔化为钱，修持剑瑞顺路径，良体真言为佛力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
8扣9扣10扣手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回向。